这么硬核的打野高手你见过吗？这位是我远在越南的表妹，因为好几天没沾到荤腥，所以今天准备捉一只竹鼠来打打牙祭。她先是砍了2个木桩，说等下大有用处，然后抱着它们来到一处被翻动过的土堆前，用一根细树枝简单测量了一下洞的深度。紧接着表妹拿起一根木桩，顺着竹鼠洞口上方的位置就钉了进去，然后又拿来一根竹竿，直接插进了洞口一旁的土里。刮洞凹槽发出的这种声音，听着虽然非常刺耳，但这种声音在竹鼠耳中可不得了，因为它是伴侣之间求偶的信号。当听到这个声音后，呆萌的竹鼠丝毫没意识到危险，从洞里屁颠屁颠地伸出了脑袋。表妹见此情况，找准时机，一闷棍就敲在了事先插好的木桩上，直接阻断了它的退路。竹鼠心想：你的老六竟然敢阴我，回肯定是回不去了，现在只能拼命抵抗一下，看能否搏出一条生路。表妹见此情况，快速扒拉开周围的泥土，紧接着用棍子压在了小家伙的头上，用事先准备好的左手直接揪住了竹鼠的后脖梗，将它给薅了出来。同样是吃竹子的，一个成了国宝，但一个却上了餐桌。表妹本想用柴刀解决掉它，看着小家伙肥嘟嘟的还挺可爱，一时之间又有点无从下手。算了，先带回去再说吧。同学们，你们认为表妹最后会怎么处理这个小家伙？